继续又到了我们今天的媒体观察时间了，主持人海涛要和您来谈谈在中国社会是否仍然存在的毛泽东情节。我们先来欢迎海涛。你好，玉文。是海涛，我们为什么会提到这样的一个问题哦？主要就是在最近北京的法院呢，星期三做出这样一个判决，这是一名男子叫孙斌，对，他因为这个向天安门的毛泽东画像来泼墨，对，这个被当局判处了1年2个月的徒刑啊。跟我们简单介绍一下这个孙斌他到底是什么样的一个人物，然后他是在什么时候，然后来做出这样的一个举措？这个案子发生已经1年多，去年2014年3月份发生的。那么为什么一年又由北京的东城人民法院来宣判呢？这个宣判呢，以前我们都知道要有新华社啊，或者是中新社啊、人民日报啊，就这种大的这个媒体来对外发布。这次呢，只有一个北京的一个《法制晚报》发了一个很短的消息，然后呢，很多大的媒体就引用《法制晚报》，在网上传的到处都是，凤凰啦、中新网，大家都引用它的。那么这篇短新闻呢非常有意思，他没有向读者或者听众观众交代这个孙斌是个什么人，他是哪里的居民。一般的话都会说，比方是张三李四，你是哪里的人，哪年哪年你跑到北京，如果是北京的居民，他应该说他就是北京人怎么怎么。但是这一个没有交代，只交代他年龄40多岁，一个姓孙的男子，他在去年他实施了这么一个做法，然后把他判了1年2个月的徒刑。是，那么从这个案例也有很多人把它就联想到了最近的毕福剑的事件，没错，都与毛泽东所谓的毛泽东情节有关系啊，所谓的意识形态有关。那么也有很多人说，从这些事件是否可以看得出来，这个毛泽东在中国他仍然是一个不可侵犯的神人，他仍然没有走下圣坛呢？从某种意义上来讲，你说的是完全对的，他没有走出这个意识形态，这个就是毛还是一个不可触犯、不可就是这么一个神。那么为什么从毕福剑事件就可以看出来，毕福剑在饭局上对毛说了爆了几句粗口，然后就被下课了，央视的工作也做不成了。那么我们又想起来，就是20多年前1989年那次八九那个民运的时候，当时在天安门广场也是4、5月份，有3个湖南来的年轻人，于东岳还有鲁泽成，他们3个人呢就把当时的毛的毛像，天安门城楼上的毛像也是泼了墨。当时把他们抓起来判得很重，一个人判了无期，一个人判了20年，一个人判了17、18年，当时都是很重的。有一个人在监狱中就是已经神经出了错乱，就神经疯了。那么当然他们现在放出来了，但是事隔几年，虽然这次比方孙斌先生呢只判了他1年多，但是很多网民呢，比方说凤凰网上有很多网民，新浪微博上有很多网民，他们都支持重判他。他说，你既然说孙斌有前科，他以前被海淀法院判过1年多徒刑，那么这次你又说法院发出的消息又说重判要从重，那么你重判只判了1年多，这叫什么重呢？还有很多网民上来就直接就是判无期，应该枪毙这种人，污蔑这个。从这种种这个迹象你都可以看出，毛泽东在中国相大一部分人挺毛的人当中，他还是一尊神，不可是一尊神，不可侵犯，神圣不可侵犯。是。那么我们最后大约还有1分钟左右时间，我想来谈一谈另外一件事。这个我们刚刚讲到意识形态，讲到了这个信仰啊。那么我们就看到最近在新疆阿克苏的公安局，那么针对几名基督徒，因为他们在家里唱诗敬拜，那么结果遭到了当局的这个逮捕，那么最后是被处以罚款，还有行政处罚、行政拘留。对，跟我们谈谈这是怎么一回事？那么这个消息是今年初发生的，那么最近大家在网上才爆出来，新疆阿克苏地区的公安局把他们有一个发出一个通知，有人就把这个通知呢就是放到网上，就给公安局发出一个通知。这按照他的通知呢，就是说你们有3个新疆阿克苏有3个市民，一个叫任德梅，一个叫张扬，一个赵琦，他们在一个家中来进行祈祷，然后当局就说他们是搞非法的宗教活动，然后就把他们抓起来罚款判刑，就判是行政拘留。但是有很多网友就注意到，就是习近平的夫人彭丽媛女士，她也在网上，她是在公开的场合上唱那个圣诗阿肋路亚。那么她为什么没事呢？这不是典型的双重标准吗？你如果要依法治国，那么大家应该一视同仁嘛，为什么你主席的夫人就可以公开唱诗，而底下几个平民老百姓他们唱诗就要受到惩罚呢？好多
网友和律师都注意到了这个现象。是，有的时候不得不佩服我们的中国网友啊，这个非常敏锐和尖锐的这个观察。对对对，好的，我们非常感谢海涛来到我们节目的现场。好，谢谢。那么今天我们的媒体观察全部文字内容还有我们的相关视频呢，都将刊载在美国之音的中文网上，我们欢迎您登入查询，网址是 voachinese.com。